本栏目由康维他特约赞助播出。From the resin of the tree to the hive of the honeybee, nature has created a powerful immunity product. At Comvita, we've pioneered a quality standard which we've called PFL. This mark guarantees the potency of our propolis products. Every dose contains an optimal level of bioflavonoids and other complex antioxidants.It's a wonderful natural protective system and such a powerful choice when it comes to building immunity for you and your family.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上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33节目，我是朱思红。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新西兰艺术基金会发起联名请愿，呼吁增加美术馆预算投入；新西兰内蒙古总商会2018新春联欢会成功举办。以下是今天节目的详细内容。由于近年来奥克兰市议会不断下调奥克兰美术馆的投入资金，导致美术馆深陷财政危机，运营难度加剧。2月16号，新西兰艺术基金会在奥克兰美术馆发起了 Let's Party On 活动，呼吁奥克兰以及全球的艺术爱好者联名请愿，希望市议会能够增加美术馆的预算经费，推动新西兰的文化和艺术作品走向世界。奥克兰美术馆的资金在过去几年中已经大幅下调，并且从2018年起更为显著，从900万纽币到690万纽币。尽管美术馆的展览空间增加了 50%， 公共活动空间增加了 80%， 但美术馆的运营水平却和十年前相同。而奥克兰博物馆去年刚从奥克兰市议会获得了2800万纽币，规模较小的交通与科技博物馆都拿到了1100万。因为在自己的国会法案之下，这些博物馆可能获得市议会拨款，但美术馆没有属于自己的国会法案，因此无法获得拨款。面对资金的短缺，该画廊每周不得不停业两天以节省成本，并且开始向国际游客收取20纽币的入场费。为此，二月初，奥克兰市长 Phil Goff 提交了未来十年内向奥克兰美术馆增加2000万纽币的议案。市长的建议将被视为委员会2018到2028年的一部分，于三月与公众进行讨论，并将在今年五月决定结果。为了促成这一议案争取更多的资金，奥克兰的艺术家和赞助者成立了 Save OurGallery 网站，呼吁所有奥克兰人的支持，通过集体签名拍照向委员会展示这个拥有130年历史的美术馆对奥克兰城市发展的重要性，它是国家文化生活的重要组成部分。2月16号， Save Our Gallery 的创始成员之一 Sue Gardiner 组织了线下的请愿活动，感谢市长对艺术资金的提案，并鼓励市民参与签名活动，希望奥克兰议员投票支持 Goff 的提案。你好 everybody, we want to welcome you to be part of the community that supportThe Auckland Art Gallery. 当天，奥克兰市长、奥克兰市议会议员 Chris Darby、Desley Simpson、Wayne Walker、艺术基金会的成员 Angel Smith 和 Sue Gardiner、新西兰知名艺术家 Lisa Rihanna、美术馆馆长 Ronald Davenport 都出席并发表了讲话。So if you believe the art gallery needs to be funded with a little bit more money, and you believe it's an important part of your life and your well-being, please have your say.Between February 28 and March 28. So this support is vitally important as we move forward, and we thank the Mayor in particular and all the councillors who have expressed their encouragement towards the gallery and its life.Phil Goff 也对有关美术馆削减预算的争议做出了回应。在采访中， Phil Goff 也呼吁奥克兰的华人群体能够参与这项请愿活动，共同推动奥克兰的文化发展和世界级城市的建设。 It's unfortunate that the gallery funding has been cut in the past because the gallery is an important part in the life of the city. I think particularly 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people realize the importance of culture and this is a world-class institution for Auckland.活动当天，有大量民众自发参与签名活动，并表达了自己对奥克兰美术馆的热爱和支持。The councillors, their support, it really helped get the mayor's proposed $20 million approved. So we would do welcome the Chinese community support. 在过去的几年中间呢，华人的参观者和那个观众呢，就是大幅度的在上升。所以其实华人呢，在这个城市的文化地标上，其实扮演的非常重要的角色。The art gallery is such a beautiful place to visit, and it's the artwork and the actual structure of the gallery and the architecture is, I think, really, really amazing. And we need it because they got rid of it
we'd have no culture. Support Auckland Art Gallery. This is a great institution. I'd encourage you to be here to enjoy it. And I'm glad as Mayor of Auckland that I'm supporting the necessary funding of this institution for you to enjoy. Let's Party On 联名请愿活动将截止到3月27日。想要支持这项议案的市民可以通过登录官方网站填写签名表格即可。这份名单将会递交给市议会作为参考，也在一定程度上决定了这项预算是否会增加。 TV33 现场报道。2月17号是新西兰内蒙古总商会成立一周年的日子，总商会隆重举办了2018新春联欢会，新西兰政商各界人士都前往莅临参加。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奥克兰总领馆商务领事陈晶、新西兰国家党国会议员 Jem Lee Ross、 杨建博士、奥克兰市政府发展局投资及国际关系处处长洪承琛、内蒙古总商会会长刘东、内蒙古总商会的战略合作伙伴新西兰 TV33 电视台台长郑建廷以及各商会会长和主席等都出席了联欢会。内蒙古总商会刘东会长向现场嘉宾致以了2018年狗年新春的诚挚问候和美好祝福，感谢政府及大家的大力支持，同时也向大家总结了商会这一年来的心路历程，展望了在新的一年里，内蒙古总商会将会更加努力地为促进两地区的经济增长贡献力量。新西兰国家党国会议员 Jem Lee Ross、 杨建也相继上台发言，向大家致以新春问候，也表示会继续大力支持中国各商会的发展。现场节目精彩纷呈，气氛非常热烈，内蒙古总商会2018新春联欢会取得了圆满成功。根据数据显示，奥克兰所有标明没有沥青覆盖的公路有 78% 都位于北部的 Rodney， 其中有两条道路的路况最差，一条是在 Wanui 的 Monowai Road， 另一条是 Upper Wairarapa Road。坑洼不平的路面只能填坑补路，但是给道路做成沥青路大概需要几周的时间，当地居民就必须要选择别处通行。目前两个最差路段的承包商 Donners 重新进行了道路测评并把道路压平，此前这两条路就在被居民投诉后进行了修补，但是一周之内道路又损坏成了之前的状态。Rodney 区议员 Greg Sayers 称，道路维修承包商没有达到奥克兰市议会的标准，而奥克兰的交通安全管控也很失败。他已经和 AD 召开了紧急会议，试图解决这些问题，其中争论的焦点就是道路上的坑洞。对于那些必须通过这些狭窄弯曲道路的司机而言，这实在是很大的问题。有居民表示，维修公司每年都会进行道路压平，但是一般几周后路况就会再次变差。道路使用者们都希望 Upper Wairarapa Road 可以封沥青，但是在奥克兰交通局计划完封的道路列表中，该公路已经从2015年的45名下降到了2017年的92名。横扫汤加和萨摩亚的热带最强气旋 Gita 将于明天登陆新西兰，给全国多地带来强风暴雨天气。新西兰民防部发出警告，提醒各地居民们做好应对暴风雨天气的准备。上周热带气旋 Gita 给汤加和萨摩亚带来巨大损失，本周 Gita 将登陆新西兰，预计从周二起坎特巴雷将因此出现大风大雨天气，甚至有降雪。民防和应急管理部负责人表示，他们将密切关注天气情况，并准备对潜在的灾情进行援助。气旋 Gita 可能会造成极大破坏，人们要做好停电、停水和封路的准备，最好准备好应急包，以应对紧急疏散的可能性。民防部门还建议人们对家中的一些建筑和物品进行加固，防止在强风中受损或引发伤害，或者将物品搬到室内，关好门窗。此外，避免在恶劣天气下外出，并收听广播，并遵守应急服务部门的指示。本次气旋预计将冲击南岛西部海岸，但新西兰全国上下几乎都将出现风雨天气。本周二晚 ，Gita 将逼近南岛西海岸，给南岛北部的广袤区域带来强降雨和狂风。周二晚之后，强降雨主要集中在南岛中部地区。接下来是一条简讯。近日，位于奥克兰东区的潮府楼开业。2月16号晚，奥克兰市长 Phil Goff、 新西兰国会法律委员会主席、国会议员霍建强及新西兰国会财政委员会主席、民族社区部书记、国会议员 Michael Wood 纷纷登门表示祝贺，并向新西兰潮属总会拜年，与新西兰潮属总会董事局张以坤主席、郑时嘉会长、姚子阳执行会长、王觉杰监事长、许绍波常务副会长、林芳副秘书长、法律顾问陈平大律师、新西兰潮属商会王锡刚会长、新西兰潮属青年联谊会陈植会长共享新春团圆宴。咖喱呢，新年好，我是新西兰工党
华人国会员霍建强 Raymond Ho Gajinan Jin Ni Hao and Happy Year of the Dog Gajinan Jin Ni Hao and a Happy New Year.The Year of the Dog to the Chaoshan community. 2019年第二十届国际潮团联谊会将在奥克兰举办。对此，奥克兰市长及国会议员也表示，国际潮团联谊年会的举办将会为奥克兰的经济发展带来新的机遇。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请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 TV33-NZ。大家也可以搜索微信号 TV33News， 或者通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 TV33 观众互动微信号，和我们保持联系。稍后是明天的天气预报，欢迎继续关注。Some Kentigan 女子学校将于3月15号周四面向公众开放，位于 Remura 的校区接受0到8年级的女孩。由学生导游引导的旅程将带你领略 Some Kentigan 学校的风采。你也可以和校长和老师交流，他们将与你分享对于先进教学课程的见解，以及你女儿将会获得的成果。在线注册地址 somekentigan.com。From the resin of the tree to the hive of the honeybee.Nature has created a powerful immunity product. At Comvita, we've pioneered a quality standard which we've called PFL. This mark guarantees the potency of our propolis products. Every dose contains an optimal level of bioflavonoids and other complex antioxidants. It's a wonderful natural protective system and such a powerful choice when it comes to building immunity for you and your family.及装修工具，我们还提供额外的服务，解答您的问题。装修问题免费咨询，请洽 Resin 各专门店。GTG 土方工程，民宅土方业的领衔军，采用国际先进设备，速度快，效率高，提供民宅商业开地、场地清理、土方搬运、挖坑钻洞、石子回填、旧房拆除，为您解决土的烦恼。奥克兰土方内加强 ，GTG 土方来帮忙，欢迎致电09216-2888。做房地产中介已经5年了，从默默无闻。到连续成为分行第一，全国前25名，我的秘诀只有一个，就是用心，秉承初心。我是魏国，您用房，我用心。